连锁泰式餐厅瓦城用餐时段却关上门，连个人影都没看到，警卫照常上工。体验到那个16号不知道，因为我们也是自己也是串联带。只知道苗头不太对，因为桃园14号宣布新增6例确诊个案，其中有一位就是在瓦城工作。那17368是金赏歌友会的会员，是计程车司机。那同住家人也确诊哈。14号公布的案例，除了一例为新北个案，是航员先生，其他可以分成三部分。据福原干妹妹的老公也确诊，目前还没有案号。联邦银行部分，除了聚餐的西提餐厅员工确诊，又新增案17772为航员男友，案1773则是航员的妈妈。另外，金赏歌友会的部分，燃艺会员的同住家人在居隔期间确诊，他就是瓦城餐厅的厨师。瓦城泰国料理就停业，哦，来裁剪消毒。那我们框列了11位，哦，11位这个移送集中检疫所。那另外有10位，哦，自主健康管理。根据调查，案17772在物流公司上班，目前居家隔离4人，自主健康管理1人，职场相关框列还在统计中。而案17773的同住家人共3人都送到集中检疫所。瓦城员工13号晚上临时接到通知，先停业3天进行大清消，而市府也尽快框列，避免疫情又继续扩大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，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